如果你现在有88亿美元，卖空88亿美元，88亿人民台币也很多，对不对？如果你现在有88亿的新台币，你马上要离开世间，你说我可以马上放得下的请举手，你说我可以放得下的请举手。佛光山举办幸福讲座，由副住持慧昭法师讲述人间因缘的重要性，全程不只讲述佛经，更用生动有趣的笑话和生活小故事穿插，台下信众掌声不断。金刚经我有一句话叫因无所住而生其心，各位，无所住是心灵的一种沉淀，生其心是一种创造力，心灵的沉淀就是要等待因缘，养生机后，生其心就是一种创造力。好，今天讲座的主题是人间因缘的重要，是佛光山开山祖师星云大师他在平生有话要说第八说他的主题那大师说这因缘就是真理，我们拥有真理就能够拥有世间上的一切，所以大师啊要我们不只有看钱，我们应该要有因缘。那透过我们善观因缘、了解因缘、把握因缘、感恩因缘、广结善缘呐，最后我们能够圆满因缘。讲座邀请大树地区里长和居民共襄盛举，还有许多来自各地到场的信众，大家听完都很有收获。我们要学习佛陀的精神，就是说佛陀教我们说未成佛道先结人缘，这个人缘结人缘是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有佛法就有办法啊，所以很多事情就是能够透过这个佛法的认识认知能够让我们了解到我们的往生一切然后可以促进世界和平，我觉得这个真的是非常的很好的。慧昭法师希望透过浅显易懂的方式，让信众更亲近佛法，了解佛法的重要性，也期盼信众了解因缘、感恩因缘，最后共创世间美好因缘。人间新闻庄祖明高雄采访报道。